助。带刀的话，长心宝玉也要两。对，长心宝玉，最后还要再打一场。好、oh, ，OK。带刀，我就打。装備の調子はどうだ？其实你恐怖来说，这个把菜刀有点像菜刀。哎、欸，不对，不是菜刀，是那个开山刀了，扩大了。吃饭。然后入坑早一点入，因为现在特价结束了。还没。就是、现在有冬季特价，便宜很多。便宜30%，特价到1月3号哦。就是中地特价结束就没啦。啊。耶、yeah, ，又是同个地方。这啊，枪火龙，你好。没事。背上这把就是，要痛的太刀。呀。不远。啊，我觉得是因为开台我比较卡一点点，不然怎么可能进切斩我切不到啊？就在先，没想到我被丢包的那个，积怨已久的猛的飞勇。把武器可以挡下敌人一次攻击，然后再回，好用。然后再次大绝，这样子飞下去，飞起来，砍下去。被他的爆炸炸到。哦。这游戏会砍队友，会，要不要砍一次给你看？会砍到队友，但是队友不会受伤。队友不会受伤，但会砍队友。只是队友会觉得你很烦。像这样子。而且加上太刀，它攻击面积大，所以队友会讨厌太刀。双刀也是，双刀很容易被讨厌。现在最容易被霸凌的是一个叫片手，单手武器拿盾拿刀的，然后他是最容易被砍歪的。断尾了，他怎么断尾的？
啊，差不多了，该收手了。收手了，威斯特大大，你真是打得很爽哎、欸！啊，好，感谢。接技有没有？这才是接技。好，小尾，尾巴的，哎，好小跳。也有斧头啊，有斧头、长枪、刀、棍子。哎、欸，对，长。等下给你看。有远程，有近战啊，有斧头，有长枪，有捕食。他的长枪是那种，哎、欸，不是，不是，拿给你看。想玩，不知道职业还是已经知道有什么武器，还在问，好奇问。你们要飞天吗？天哪、啊，又要飞了是不是？舌头说他觉得飞天很无，飞给他看。真的吗？那我就开给他看了。来来来，我们来飞，都飞都飞。刚说。真的枪是，哦，刚说，说是，啊，中枪，他的枪是这种枪，突進やステップで近づく，懂，用拿盾牌拿大枪的。啊、但是这种有另外一种叫冲枪，一样是这个样式，但是它可以发射出弹爆炸，但长得差不多，只是它，你有看到它上面有枪上面的弹膛吗？炮口啊，而且它也可以一次发出一种主动起炮。有点，那刚刚说小小小大招吧，大剑，做坏大剑，但是攻击高。做坏的大剑，是时候飞天遁地了。像现在这把武器当时特难玩，啊，杰克跟小雨却觉得很好上手的，超宠棍，哎，开个不动，这套，看他们拿超宠棍啊，昨天有玩的。但你昨天打那只那么小，飞不太起来啊！听起来就像是那种角龙啊，角龙不好飞啊，因为角龙我们飞起来要找不到人，它就钻地。当你吸到红色跟白色精华之后就飞了，飞的话就是Ctrl加空白。然后起身之后你就按右键，只要按右键就好了。你按右键接到最后一下，会在自己飞起来。飞起来那一瞬间，你可以再按一次空白键调位置，然后等到要出手的时候再按一次右键。听不懂没关系。三色毒品。反正就是你会接到最后一下，你会原地跳一下，跳一下之后你还是在空中滞留之后，你可以用空白键决定飞哪边。然后被那边决定好之后，看你要反向按右键，或是往前按右键。先，要跟我们一起飞嘛，这样会比较好教。要做。他有做。他有做什么？他没有那把武器、啊，他是别把。如果单人破剧情的话，推荐用什么武器？双刀、太刀，看你顺手啦。最多飞五次，
对啊，飞飞天只能飞五，一趟只能飞五次。嗯，看你顺手啊，因为我破剧情，虽然不是一个人啊，是跟他们帮我破裂底破剧情。啊，破完之后就是换拿片手剑跟。啊，我推荐新手是拿那个啦，锤子啊。What？ 锤子？锤子是很好用啊。我没有。不过新手来说，开刀真的是比较好用，泛用度高了。没有哦，那天拿长青开刀。那我们现在要打什么？那天拿长青开刀打下位飞雷龙，我被电死。然后打明灯龙。明灯，你们接吧，你们接。等你啊，等你啊，就已经在偏抬杆边等你。抬杆，锤子要有高低差跟斜坡。可以最大化，那我就觉得，不然就是那个啦。他们也是推荐用那个啊，斩击。哦，斩击手就是很无脑啊，出血很无脑的，对吧？嗨，又，然后一个扛出，我是不是又被丢包了？那个会被丢包？丢包好吗？没有啊。哇！我已经被丢包有阴影。你一定要拍下你被丢包的样子给我看。我是被连续丢包哦，死队哦，小心哦，一过来就是王哦。柱子呢？要挡住了，不用打住了，开飞是吧？还行吗？你至少飞得起来吧？飞起来就是按右键就对了。真的？至少要有白色金环，你会飞比较高。我又被打下去了。给我你小小